他那个鼻涕倒流，对，鼻后滴漏。他呢就是什么呢？从小病到大，鼻涕那个呢，过敏性鼻炎、腺样体肥大，然后那个鼻窦炎加那个鼻涕倒流。他都是一体的呗，都是体分泌。他一到冬天就发作，很厉害。他就是啃了半年，这样。他每年去年也就是10月份中旬，一直啃到来年的3月份。你是不是鼻窦滴漏引起的咳嗽嘞？还是我们咽炎性咳嗽？刺激喉咙引起的咳嗽，肺上肌可能是问题。一般鼻后滴漏引起的咳嗽，要么就是过敏性鼻炎，要么就是鼻窦炎所导致的，所以它属于一个体质的问题，属于虚寒体质。天气一变冷或者温差一变化比较大的话，就会引起一个局部炎症，然后引起咳嗽。你现在应该朝里面流的，老是这里擦，就每天现在养成个习惯，擦，应该是有鼻涕，但是也流不出来。鼻后滴漏的是吗？我之前还去给他治过鼻炎，药喷的痛要死，搞了几个月，每次塞在这鼻子里面好难受。应该断不了喷的。断不了，每个月去上一次药，然后喷的天天哭爹喊娘的。他这个咳嗽关治鼻炎的话意义性不大，因为鼻炎只是局部治疗而已，根本的还是体质的问题。就是老是这个鼻涕倒流很烦躁的。没关系，他这种体质的话是要把脾胃功能调好，把出汗量减少，一定要减少出汗的量。如果出汗量不能减少的话，你咳嗽根本就好不了。现在这个孩子咳得比较频繁，还是先以止咳为主，先以桂枝汤打底，去治疗那个鼻后滴漏引起来的咳嗽，把那个鼻后滴漏引起的咳嗽控制住之后，再去通过膏方调理脾胃。根据每个小朋友的情况不同，我们一般采用的膏方处方也会相应的不同。像这个孩子一般是以补气化痰为主，像会加一点石菖蒲、芥子金桔，帮助化掉局部的痰，恢复体质。